我正在给老大喂奶，突然房车里传出狗打架的声音。我去，完了！我迅速回到车上，就发现视频开头的一幕，最后费了好大力气才把他们分开。打死你个龟孙儿！最后两只狗子都破了相。后来查看监控，才发现他们打架的原因，原来马克和小柴都喜欢吃狗粮里的冻干，而狗粮里的冻干又少得可怜。就因为这点冻干，你们至于吗？以后你们还是吃疯狂小狗的全价犬粮吧，它里面一包冻干半包粮，让狗子每一口狗粮里都有冻干，这吃起来也太爽了。以后再也不打架了。